注意了，你是不是还把你的翡翠放在冰箱里？翡翠可不可以放在冰箱里？答案是错，不能放。翡翠本身就是一种较为低温的玉石，如果把它放入冰箱，容易把它的翡翠结构冻硬。当你拿出来之后呢，热胀冷缩的环境作用之下，翡翠会出现开裂的情况，所以还不赶紧去冰箱把你的翡翠拿出来。不戴的翡翠又该怎么保存呢？咱们准备1小桶纯净水啊，依次的把这些挂件、手镯，还有镶嵌。这些放进去，注意要说的是啊，挂件跟手镯没有镶嵌物的情况下，浸泡到3个小时即可拿出。像有镶嵌类的东西，1到2个小时就可以拿出来了啊，就这样浸泡就行。浸泡完之后呢，咱们取出货啊，把这个软纸插上即可。擦干净的这些翡翠，就依次的把这些货放在这里面封存起来。最后把这些封存好的翡翠，找一个老公看不到的地方藏起来。好了，姐妹们，学会了吗？关注学长，带你了解更多翡翠知识。你长得那么好看，还不关注我？